嗨，大家，今天我们看看这把发射器，就是三来出品的 C330。前身 L330 之前我也介绍过，是个定位居家打靶的小玩意儿。这把核心结构与之前基本一样，气密也是一样的优秀，就是 CNC 了不少金属零件，没有打印部分了，一些细节也做了优化。首先外观更加简单了，取消掉了之前的套管外壳，握把和下导轨是用螺丝直接固定在主体管子上的，上导轨也是一样，其上还整合了前后机瞄，如果不装镜子的话也能瞄准。握把接口是标准接口，能方便的转接其他风格的握把。拉栓部分现在就是直拉直推， L330 往下转那个动作取消了，这也算是省了点事儿，之前的转也没有很强的实际意义。好，那最重要的进化就是提升了安全性。 L330 添弹是有点担心的，生怕不小心误触了扳机夹到装弹的手指，这把内外管都是金属，感觉就更加危险。不过这次就不用担心了，当拉栓拉开的时候扳机是锁住的，可以放心大胆的试探，各种位置都是安全的。直到推到比较靠前时会有一处明显的卡顿感，此时扳机依然是锁定的，过了卡位，拉栓算是完全归位，扳机就释放了。原理结构很简单，拆开看看，零件这么一堆，扳机锁定是通过这个小零件的起落来实现的，按下就释放，落下就卡住。它的起落又是联系到内筒，拉开的时候下边的凹槽会让锁定件翘起来，扳机就扣不动。拉栓归位，这里会把锁定件压下去，扳机就释放了。内部活塞是个塑料的，不过也有升级件可以替换。另一个有趣的点，中间管子下面的螺丝孔位在上边也有一样的，所以安装时可上下调换，这就意味着除了正常的左拉栓组合还可以反过来右拉，但是扳机安全功能就没了。好，扩展方面，原配有个前节小鱼骨，安装前要先拆掉下导轨然后套上安装，整体风格还是很搭配的。还有个后托转接，有两个螺丝孔，需要把屁股上这两个螺丝拆掉套上去就行了，现在是这样，这时就可以加上消音、下握把、瞄准、后托，就变成了这个更好看的长款模式。巧了，这些我都没有，那咱们就看看网图吧。还有加花里胡哨装饰的，上雕花狠活的，真人上场 cos 的，最不济也要给配色硬靠一个主题。行吧，那我也有。打靶试试，我就裸着打，肉眼瞄准。靶子就用这几个酸奶瓶，六米远。软弹用的是乔老板烫的乔弹，是个三环的造型，黄蓝色。此外还有个夜光板。先用左手试试。不太稳定，还是换右手。好，总结啊，这玩意儿不便宜，但是手感的确好，完成度也挺高。全金属玩坏也不容易，能整个当传家宝。那今天感谢收看，拜拜。